凡有中国干爹赞助的这些相关的网红跟影片一旦现行，我相信台湾的人民会知道到底你是收钱说中国好，还是你真的觉得中国好。甚至于现在又传出有艺人要组政党，网红艺人要组政党，这些都是背后如果有中国干爹，我就叫院长，这样的所谓中国干爹有没有法规可以现行？其实我一直觉得，相较于武力的威胁、经济的威胁，最大的还是这种文化的入侵。是，这种文化的入侵是随时随刻、随时随刻在潜移默化当中，而且是在生活周遭的。所以我也很希望国人能够自己提升自己内心的防卫力量，知道说当我们去进到对方的游戏规则当中，你如何从抽身是非常困难的，而且一陷下去可能伤害的不只是你一个个人，是整个很大的一个群组。所以类似这样的一个网络上的行为，我还是希望说我们当然尊重言论自由跟网络的自主，但是我们适时站在政府的角色提出非常清楚的预告预警，这个绝对是必要的。那我们现行的打诈专法的草案就有让这个广告实名制能够揭露它背后的赞助者或者广告的这个来源，这个让我们国人知道你所收看到的这些网络节目它背后是谁在支持，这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也请国人共同支持我们的打诈专法草案。那另外一方面就是啊，在网络识读能力的提升，遇到这个来路不明好、疑似中国大陆的网红在对于我们认知作战的时候，我们要学习不外传。你掌握到那个刚才快提的那个偷渡阮南的阮方勇的更确切身份吗？现在司法持续在查证中，我们静待司法调查的结果。谢谢。目前今天报纸的评论有关于目前对岸的一些的那个我们对岸的一些政策，然后是实在太紧，怎么看这相关的评论？跟大家报告，我们政府呢，持续既定的方针呢，就是推动两岸正常、健康、有序的交流，这是我们既定的方向。那我们也持续的在盘点既有的人流的机制，秉持着对等尊严的原则，那持续来循序渐进的调整。那我们反观哈、这个在去年我们拿2023年一整年来，我们的人去中国大陆还是比中国大陆的人来这边啊，这个我们去多。他们来少，我们去年呢总共去了176万，他们才来22万，所以我们还是希望中国大陆方面能够提出相应的积极作为，能够跟我们相向而行，那我们期盼他有相应的相对的一些积极的作为，而不是有负面的作为。你比如说对台军演，对台各种的极限的打压，在这种政策环境，我们如何对中国大陆来开放？此外，最近国人赴陆都提高了很多风险，那这也是中国大陆要提供一个友善的环境，让国人赴陆，否则我们如何的开放国人赴陆呢？所以两岸还是要相向而行。好，谢谢大家。据传中共那边有意要在台湾成立台湾拥核党，这是不是就是一个统战？跟大家报告哈，针对这个事件啊，我们会持续的加以查证。不过昨天内政部啊已经有新闻稿提醒了，有意这个筹组政党或参与政党的人要特别注意，不得有境外势力只是委托资助，否则就有触犯我们国安法还有反渗透法的疑虑，也请参与政党的人要了解这个事情不要涉及违法。好，谢谢你们。谢谢院长。有没有看过所谓网红影片？你认识哪些网红？因为最近网红题目很夯啊，你可以轻松回答，因为是轻松题，所以你轻松回答。有也可以，没有也没关系。委员也是网红啊。
所以看过我的影片吗？好，那你知道这个现在我们在网络上的网红，不论是透过这个 YouTube 啊，或者是其他的这个数位平台，他们如果有人赞助或者是花钱买广告，他们怎么称这个广告商你知道吗？请委员明示。好，他们会在影片当中说谢谢干爹赞助，所以干爹是他们的这个所谓赞助商。好，我们现在回到这个严肃的话题，就是其实本席从质询以来哦，来我们来看我的这个投影影片，就是我不断的在关注，就是中国统战台湾的方式。那么从过去有所谓的融媒体，找出在地协力者，然后透过抖音、红书的文化统战，再到中小型的媒体的认知作战跟借选，现在最新的方法就是收买网红，给他赞助，给他金钱。那么这些中国干爹，我们到底有没有办法置入？因为台湾是一个言论自由的国家，所以说在这些网络上面的影片我们不可能封杀，但是如果他今天是花钱讲中国好山好水好棒棒，中国好安全，如果这是花钱的，有中国干爹，那就是广告，就是置入，那就应该要让干爹现行。事实上我要强调的是，在很多的平台当中，包括 Google， 你只要是拿赞助的，这些网红会直接写说感谢干爹某某某赞助，感谢干爹谁谁谁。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些含有中国干爹赞助的这些相关的网红跟影片一旦现行，我相信台湾的人民会知道到底你是收钱说中国好，还是你真的觉得中国好。甚至于现在又传出有艺人要组政党，网红艺人要组政党，这些都是背后如果有中国干爹，我就叫院长，这样的所谓中国干爹有没有法规可以现行？又或者是说现在的法规不足，必须要有别的方式让中国干爹现行？谢谢委员。其实我一直觉得，相较于武力的威胁、经济的威胁，最大的还是这种文化的入侵。是这种文化的入侵是随时随刻、随时随刻在潜移默化当中，而且是在生活周遭的。所以我也很希望国人能够自己提升自己内心的防卫力量，知道说当我们去进到对方的游戏规则当中，你如何从抽身是非常困难的，而且一陷下去可能伤害的不只是你一个人，是整个很大的一个群组。所以类似这样的一个网络上的行为，我还是希望说我们当然尊重言论自由跟网络的自主，但是我们适时站在政府的角色提出非常清楚的预告预警，这个绝对是必要的。好，所以我要问邱主委，那么现在有所谓从融媒体到干爹养，有融台、有买台、还有打台，在这个部分我们到底有没有办法来制定相关的法律让中国干爹现行呢？本席是媒体出来的，我们来看广电相关的法规，不论是电视或者是广播，来到下一章，就是它有所谓的行销的规范，那数位平台有吗？广播电视都会认为，如果你今天是有广告，那就要载明是广告，不然的话，融台之后买台，然后另外一方面，它有打台，包括我讲的打台，不是只是指共军绕台哦，包括台湾的媒体人，都可以被中国列为所谓的不欢迎对象、监控对象，所以你要不收钱，不然我打你，我监控你，甚至我采。惩治你。那么在数位平台当中，有没有可能陆委会跟数位部相关的来制定一套让中国干爹现行的方式？非常感谢委员的提醒这个您刚刚所说的如何让这个背后的干爹或者是背后的赞助者能够现行，那我们现行的打诈专法的草案就有让这个广告实名制能够揭露它背后的赞助者或者广告的这个来源，这个让我们国人知道你所收看到的这些网络节目它背后是谁在支持的，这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也请国人共同支持我们的打诈专法草案。好，所以就是说接下来的打诈专法的草案当中，就会针对数位平台所提供的内容来提起必要的法律的责任或是连带的责任。此外我还跟委员报告，要预防这个还是要从识读能力的提升来加强，包括有两个环节，一个当然是我们对于识读中国大陆
试读两岸关系的这个跟教育课程来提升，让有意赴中国大陆或受到中国大陆求学就业的人啊，他们有这个课程。那这个很感谢啊，陆委会跟教育部一直在合作。那另外一方面就是啊，在网络试读能力的提升，遇到这个来路不明，好、啊，疑似中国大陆的网红，在对于我们认知作战的时候，我们要学习不外传。谢谢。好，所以呢，有关于网红网络的部分，其实讲到的，就像院长所说的，其实文化是非常重要，而文化统战是最可怕的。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